最近台湾的油价真是一直涨一直涨，从年初涨到现在。其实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中东国家决议原油不增产，所以也带动了国际油价的上涨。好，不过从国外挖到原油，如果要变成我们平常开车用的汽油的话，通常还要再经过一道精炼的过程哦。而这个过程呢，主要是先把原油运回来台湾，接着送到所谓的炼油厂，经过蒸馏、催化、重整跟加氢烈化等等过程，才能精炼出不同用途的石油产物。例如平常开车用的汽油、柴油，或者平常铺马路用的沥青跟焦油等等的，所以炼油厂其实发挥了很大的功用。不过说到底啦，炼油厂其实还是工业的建筑嘛，所以如果今天炼油厂要设在你家旁边，你愿意吗？今天我们要看到的是桃园的汴州里，它距离炼油厂的油槽只有300多公尺哦。好，所以附近的居民饱受了火警、爆炸、空污等等的困扰，要求迁厂的声音也逐渐的发酵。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今天就跟着我们的脚步一起来瞧瞧。一大早嘣一声就恐怖的，就跟地震一样，整个窗户都会动，地上是摇的。以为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爆炸。2018年1月，桃园中油炼油厂因为加热炉管线破裂发生严重爆炸，当然浓烟窜上天际，伴随着爆炸声响，回忆起这段往事，居民仿佛历历在目。是一样，都是被摇醒的，不知道也是哪边爆炸还是地震，也不可能像这样子啊。他没有被吓醒，有，都是被吓醒的。前阵子不是地震嘛，那跟地震相比，还是他可怕。过了很久都还在想说，一听到稍微大一点的声音就会怕。炼油厂又爆炸了吗？这起大爆炸除了唤起居民与炼油厂为邻内心的不安与恐惧之外，更炸出了附近邻居吵了近20年的迁厂争议。之前在提的这个 R3第3重油加氢脱硫工厂根本不可能让它成型，所以说这个基本上来讲，主客观因素已经形成了。持续抗争了10多年，甚至组成了迁厂自救会。其实主要就是因为炼油厂跟住宅的距离实在太接近了。用 Google 地图实际测量，离住宅最近的油槽甚至只有300多公尺。位置紧邻南崁生活圈跟大有特区，人口数高达76万。万一油槽发生意外，后果恐怕不堪设想。主观因素、客观因素都已经迫在眉睫了。全世界你们可以去看，没有一个地方的炼油厂是在市中心。这里是离桃园炼油厂最近的地方，而在我背后就是他们的第1灌装工厂。不过一墙之隔，我眼前所看到的是一大片的住宅，这边的空气相当的刺鼻难闻。虽然他们声称他们这边的硫化氢只有4.3 ppb， 还没有超过国家安全标准，不过这样的空气品质也让附近的居民相当担忧。居民希望迁厂的原因，除了公共安全外，还有空气污染造成的环境负担。仔细远望炼油厂的烟囱，无时无刻都在排放各种气体，这些物质散落在空气中，在这附近产生出刺鼻难闻的化石燃料味。再加上这个地方冬天盛行东北风，只要一吹到住宅区，居民的健康问题就悄悄浮现。我们每天吸收到的那个空气，那个空气品质真的很不好。我的小孩住在新竹，在头份，他们只要一回到这里，他们过敏就来了，鼻子就过敏了。炼油厂因为老旧了，它那个废气的回收尤其假日或者下雨天的时候，那种臭味就开始散发出来了。锦怡炼油厂的除了住宅，还有自行车道。像我们现在骑车经过这里，空气都变得刺鼻难闻，必须要戴上口罩才能够继续骑车。不过对于附近的居民而言，长久下来，他们的健康可能会成为一个潜在威胁。空气品质对人体是负担，不过居民等待迁厂的时间却是一延再延。2018年1月，中油承诺6年内迁厂，到了2020年初，迁厂年限延长成 N+12年。但到了上周，我们致电中油新闻联络人，得到的答案却是无迁厂计划。从2003年中油承诺会迁厂后，17年过去了，炼油厂的烟囱依旧拱立在北桃园的天空。那你现在这个当时的一个任务，是因为民国50几年、60年的时候，怕
中共的一些船舶打到我们的炼油厂，所以说才设炼油厂在这个地方。政府你没有做管控，任由周边的一个商业行为、住宅行为一直起来。里长的意思希望我们迁厂，我们也希望迁厂，但是政府要给我们地方呢，我们先建，我们这边就拆走 N 加12.5年，这就是我们迁厂的时程。N 先把我们找到，后面那个12.5我负责。如果12.5没有弄完的话，我辞职下台，这个你就录辞职下台回家，可以吗？40年前，中油公司把炼油厂设立在桃园，因为当时这个位置接近大台北地区，周边也没有太多的聚落。但40年后，人口外溢造成聚落扩张，让工厂跟民众衍生出冲突。不过，台北市立大学城市发展学系教授郑安婷也坦言，现在环境意识抬头，如果真的要迁厂，恐怕很难找到合适的位置。后来随着台北都会区的扩散，然后桃园一直往台北都会区发展，台北都会区往桃园方向发展。也就是说，在几十年前，在中油炼油厂设置在现在的位置的时候，它相较于台北都会区是近的，但是周边并没有大规模的聚落，也没有太大的一个危险。那在这样的状况之下，它附近又有相关的交通系统又能够配合，所以区位上来讲，它并没有太大的问题。郑教授以历史的脉络角度切入，当时为了供应北部的油气需求，选定在靠近交流道并且容易到达台北的区域，并没有区位不当的问题。而当时桃园县政府在炼油厂的周围都市规划出了很大的问题。都市计划上来讲，可能要负一些责任啊。那并不是哪一个人的责任，而是长期以来都市规划它其实并没有去考虑到说，这可能长期以来下去，它一定会面临到现在的这样子尴尬的一个状况。你就这样的状况来看，因为北部它的工商业的活动非常的频繁跟密集啊，在这个议题上来讲，我们目前找不到可以替代的方案。找不到合适土地，迁厂又遥遥无期，公安跟环境保护绝对是首要课题。桃园市环保局祭出了稽查管制跟连续自动监测，一方面派员到现场量测，另一方面设立仪器跟自动监测，持续监督，只要数值超标就开罚。而在安全方面，根据桃园市消防局统计，炼油厂一共发生了6次重大爆炸，因此消防局也拟定了相关的 SOP， 保障附近居民的安全。第一个就是希望他们做好预防的工作，不要让灾害发生。再来就是我们会希望里面的东西摆哪里，放什么东西，它发生火灾的时候，它会造成什么样的情况，我们会预做设想跟演练。我们来的时候，我们车子摆哪里，人要怎么站，然后要做什么事情。这个都是我们跟他们有配合，会事先做很多的演练。在现实考量的诸多因素下，迁厂争议暂时无解，附近居民因爆炸饱受惊吓，呼吸到各种炼油厂的排放气体，如何防止灾害跟污染一而再的发生，维护居民安全跟生活环境是政府跟中油公司非常重要的课题。影片到最后，我们想问大家的是像是炼油厂、核电厂、垃圾掩埋场这一类的邻避设施，如果设在你家旁边，你愿意吗？好，如果又非设不可的话，你觉得应该要附带什么条件呢？欢迎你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。好了，又到我们的工商时间啦。现在因为疫情嘛，所以很多的实体课暂停了。不过这也带动了线上课程的逆势成长。好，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哈号好学校就是其中一个例子。好，在这里呢，你可以看到很多的课程，从投资啊、设计、书法、饶舌、心理学，各种课程应有尽有。而且你可以用非常划算的价格找到你理想的课程哦。以划算的价格订到你理想的住宿。好啦，不管怎么样，赶快点击右上角的链接，一起来加入哈号好学校，一起来学习更多的才艺吧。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麻烦把一个喜欢或者分享给你的更多朋友。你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顺手按下旁边的小铃铛，就可以看到的最新影片啦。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，我是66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